下，拍一下，拍一下。摊商们拿起手机直呼要将景色拍下，是什么样的状况？你看奇经难得的盛况哦。原来是眼前这片雾茫茫景象让摊商们好意外，明明没下雨，可是街道却起雾。今年2、3遍的拢有啦。涨是毋较大？涨是普通啊。久久一遍啊，无作摄啊。涨哦，算讲南风，你无落雨，伊即马风来，个规个拢飞起来。如果沙子来的时候怎么办？那个时候，沙子来了，所以全部东西都擦一擦，洗一洗。就在6号下午，高雄旗津地区满是雾气，街道能见度大幅降低，伴随着强劲风势，摊商们习以为常，因为这已经不是头一回发生。但碰巧遇上中元节，也让民众有不同看法。人家普渡，你感觉跟这有关系？应该是没什么关系吧。我可能，我的心这样。傍晚的时候，是有比较显著的对流发生，伴随比较强的阵风，还有水汽往旗津的陆地上吹拂。气象专家说，是因为海上对流旺盛，因此形成水雾景象，才会让民众看见这难得奇景。华视新闻龙华北林博瑞高雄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